这天你穿着警服，估计他们看见怕了，不敢再来了。是吗？看来我还挺好用的啊。但是说真的，你真得搬个家，不能住在那儿了，这太不安全。我不想搬了。他们要是真的想追我，就算我搬家了，他们一样能追得到我。而且今年生意也突然好起来了，我在想，用不了半年的时间，我就可以还一大半的钱了。在金钱方面上，我帮不上你什么，觉得挺抱歉的。谁让你道歉了？我不要你的钱，我一向独立自主惯了。我知道你是个要强的女孩，真心希望能帮你做点什么。让我照顾你好吗？什么呢？这是要下雨啊！快走快走，咱俩先找个地儿躲雨去。朵朵，干嘛呢？岳峰，我等你等到现在了，你上哪儿了？哦，我出去遛弯去了，不就碰见下大雨了吗？就一直在躲雨。你等我干嘛呀？没事了。哎，我本来想约你去市里看电影的，美国大片，特别精彩，特别刺激的呢。不行，我要去市里看电影得经过你爸批准，礼拜六、礼拜天都不例外。哎，你老走什么呀？不是的你，你和我看电影，我爸肯定会答应的呀。那你就跟你爸去看呗。我不，我要和你去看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要去市里，你爸真未必能批准。还算顺利，我们马上要上山，手机快没信号了。哎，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让他们保持猛攻的劲头，千万不要松懈。哎，你忙什么呢？整天抱着电脑跑来跑去。我刚刚完成了一个非常伟大的设想。吹牛？真的，跟你还有关系的。我？我是来向你告别的。我明天要回去了。领导批准了吗？你说我爸，他就算不批准，我也想回去了。你们俩又吵架了？没有，哪那么多架可吵啊！我这次来本来是想让我爸和我妈复婚的，可我爸他就是倔，根本……算了算了，我已经尽到我应尽的义务了，我想我也该回去了。那你就这么回去了，你妈一定很伤心啊。有什么办法？都待了1个月了。我觉得办法呀，还是有，就是你没用。说的倒轻。因为你跟宁所都是一样，
急性子，吃软不吃硬。你说你用这种最后通牒的办法让他和你妈复婚，这能行得通？那你说我为什么？其实我觉得呀，在宁所的心里，还是非常爱你妈。他们俩之间呢，就是有一个疙瘩，还没有解开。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基本属实。哎，这样，你呢帮我一个小忙，我就帮你拯救你们全家。切，牛什么牛啊！你们全家才要你拯救呢。哎，我说的是真的，你不信啊？我今天就能让宁所给你妈打电话谈复婚的事儿，信不信？又吹了吧？我没骗你。怎么样？你看看就知道了。是想变着法子让我留下来？我主观是为自己，客观是为你们全家。宁所，我要向你报告一个情况。你说，最近这段时间，沙里温一点消息都没有。我分析，他一定没有退出江湖，很有可能是在谋划一个新的行动。别绕弯子了，直接说，进入主题。我就一直在想，我就想到了一个办法，是一个绝妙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现在我们手上有2段沙里温的通话录音，我想根据这2段通话录音，专门写一个针对沙里温的语音搜索程序。什么？语音搜索程序？因为每个人的语音特征是不一样的，如果这个语音搜索程序和监听设备配合在一块儿使用，那我们就可以在一个范围之内，你比如说1公里之内，根据这个语音搜索程序，那我们就可以把沙里温在几十个无名通话人当中一下子给揪出来。听起来不错，你能弄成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再配合咱们的电子地图系统，我们就可以很快找到他具体通话的位置所在，精度在10米之内。那搞这个语音搜索程序需要多少经费呢？这个回去我还得细算一下。但是首先我是不要钱的，我是部队的人嘛，管饭就行。我要向您隆重推荐一个人才。人才？谁啊？宁朵朵同学，工大数学系的高材生。你是工大数学系的高材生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宁所，要建立语音搜索程序，首先第一步就是要根据我们手上所掌握的这2段通话录音，来建立一个沙里温特征的语音数学模型，就是在数学模型的基础上来完成的。而要建立数学模型呢，是一个大量复杂的工程数学计算。宁朵朵同学，工大的高材生，他在这方面是行家。我表态，本人愿意为新计划边防建设做出自己的贡献，而且不收取任何费用，只要和岳峰同学一样，管饭就行。这好办啊！那朵朵你就先帮助岳峰把这个语音搜索程序的计算问题解决了，然后晚几天回家。行，不过我有个条件。爸，你是不是应该跟我妈说一声我暂时不回去的原因？因为我都和我妈说好了我要回去的。还有，你是不是应该给我妈表个态，认个错？好了好了，你别说了，我明白了。你该走走吧，我另找人来帮忙。走就走。哎，你看我说别让你着急嘛，你真是个急性子。那个你别生气啊，大人有大量啊，他就这脾气。我们俩是串通好了，我承认。但是您知道吗？我现在是真需要有人帮我来解决这个语音数学模型的计算问题啊，这是个很复杂的问题啊，宁所。而且远水解不了近渴呀，他又不是外人，对不对？我要找一个跟他水平相当又不收费，上哪儿找这人去啊？而且找人也浪费时间呀，您说的，宁所。我早就看出来你们俩串通好了。朵朵真的是最合适的人选了，理由如下：第一，如果朵朵来工作，明天就可以开始；第二，她是您女儿，又不收任何费用；
第三，朵朵在咱们所工作，又能建立你们俩的感情，你们俩还能多沟通，这多好呀！何乐而不为呢？不就给阿姨打个电话吗？你们老教育我吗？为了抓住沙里温，为了截住毒品，要不惜牺牲，不怕困难相逆，一切办法也要做到。那这要是跟牺牲比起来，那容易多了呀。行啊，岳峰，你这个新兵你厉害了啊，敢教训起我来了。哎，不敢，我主要是汇报一下，我这段时间在支联所，在宁所的教导下，学习进步一点小小的体会。爸，这么说你同意了？谁说我同意了？你看你怎么老这么着急呢？那领导要决策点什么事情，总要考虑一下嘛。你给领导考虑的时间呀，老着什么急呢？我妈现在我说什么没还你，那次想还你，因为你俩吵架了没还啊。谢谢你走，赶紧走吧，别耽误领导老思考。爸。岳峰，我爸和我妈打电话了，他们聊了好久呢，好像有复婚的可能性哦。哎，如果我爸我妈真复婚，我就服了你了。你爸和你妈肯定能复婚，敢不敢打赌啊？赌什么赌啊？赌2万块钱。2万？你以为我提款机呀？你妈不是挺有钱的吗？不理你了。跟你开玩笑呢。赌什么呀？你还得帮我建数学模型呢。现在就开始啊？开始了。哦。想一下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你的老板，我就是你的领导，你要在我的指导下完成这个语音数学模型。不准偷懒，不准顶嘴，不准耍赖，不准口气比力气大，不能甩开个腮帮子胡咧咧。这是部队，你以为这是你家呀？岳峰，我觉得你这说的口气像谁呀？不准胡说八道，我可没学软参谋啊。我说的都记住了没有？记住了。来，我跟你好好说说。好。这个数学模型啊，非常关键。好饿啊！等你，走，咱们俩吃饭去。我吃过了，自己吃吧。小韩你是不是不相信我呢？啊？我对你是真心的，你看不出来吗？那要是那样，我们就不可能。为什么呀？我爱你，你也爱我，为什么不可能？咱们俩如果不是相爱的话，咱们俩也不会。你都忘了吧？你赶紧走吧，要被人看见了。哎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今天怎么了？咱们俩互相相爱，为什么不可能啊？怎么回事啊你？你跟我说清楚呀！说的不够清楚吗？就是不可能。像我这样的男人，没有你想象中那样般苦，能回首我的风尘，有些遗憾都成为了真存。像我这样的男人，才能笑着背负所有的责任。那些爱是心里涌动的火焰，一旦被你触碰，也会激动。